手拿告诉状，民进党高雄市议员萧永达带着支持群众举看板到地检署按铃控告台北市议会议长吴碧珠涉嫌违法编列发放家请费。吴碧珠议长自87年开始就当议长了，明知违反法令呢，还故意将这个呢编在预算书里面，啊，利用他的职权呢，让预算可以正式通过。萧永达也拿出手上厚厚一叠北市预算资料，强调有所本。因为根据行政院人事行政总处来函，91年起依法不得在加班费外再申请家勤费，但吴碧珠却连续发放15年，总计5亿元家勤费，涉嫌贪污土地罪。所有的工作人员都在会期之中都没有拿加班费，所以家勤费会是多年来的制度，行得正正，我们绝对不怕什么。那最重要是，我不晓得他这么做法是不是心态可疑。吴碧珠喊冤，议会职员没领加班费，加勤费发放完全合法。不仅北市议会，104年高雄市议会也被揭露腐烂编制加班费，行之35年潜规则，目前已经全数删除。不舍员工会突然之间每个月少了大概接近10000块钱的加勤费，已经全面的朝补编列加班费。高雄市议长康玉成不舍职员配合市议会开议加班做白工，严重打击士气。只是加勤费发放都有法律规定，如何变通或是透过修法让职员领到该领的酬劳，北高两位议长伤透脑筋。记者吴国珍、蔡双琪、王淑红高雄报道。